瞅瞅这风，北方这风，你看北京这风，路边这车都刮了，瞅瞅，哎呀，瞅瞅，又倒一片。说一下三河，这回河北省又霸榜刷屏了。三河改这个，三河改这个叫啥？三河改这个广告牌改成绿点儿，就是所有广告改成绿点儿。网友吐槽就说，你国徽改成绿点儿啊，你国旗又改成绿点儿啊，对吧？有本事改。问题就是什么？又和以前我们说的问题就是，无作为。如果一个地方